现在的美国依旧对中东伊朗依然是不友好的态度，就像当时对伊拉克的立场是一样的。对于美国的步步紧逼，不管是之前的伊拉克还是目前的伊朗都是不会妥协的，美国也对他们威逼利诱。在当时萨达姆身为伊拉克的总统也做了一些事情，他让所有人知道他不支持美国，并且在不同的地方抗议美国，但是最后的结果不那么尽人意，结局就是伊拉克被打得溃不成军，而他本人也手足一处。萨达姆也是一个有点特别的人，他的生活的不幸造就了他异于常人的品质，可这还是没能阻挡他的死亡。在2003年12月31日的那天，萨达姆很不幸的让美军抓获到了，随后在2006年12月30日萨达姆被执行绞刑，永远的离开了人世。有了这些前车之鉴，伊朗就变得很聪明了。伊朗并没有像伊拉克那样发展坦克，而是努力的发展自己的国家的导弹军队，而正因为这一点，所以美国的第五舰队一直不敢再往波斯湾前进。美军舰队一旦进入波斯湾海峡的深处，恐怕伊朗的导弹就会像长雷眼睛一样向着美军的舰队飞去，给美军造成一定的损失。这样的做法偏偏还无从反驳，伊朗也并不是只做了一次两次而已。